这是一个朝代的黄昏，也是一个民族的黎明。家国的忧愤在他的面容里显现，田园的诗意在他的笔端下涌出。以乡村之爱流芳百世，以天然之趣激励后人，他是谁？千秋文杰杨万里。宋高宗建炎元年9月22日，在当时吉州吉水半塘村内，传来阵阵声嘶力竭的喊声。随着一阵婴儿的啼哭，屋子的主人，本村的穷酸秀才杨福，顿时转忧为喜。这意味着他初为人父，踏入人生的一个崭新阶段。稳婆急匆匆推开帷幕，从屋里抱着出生的婴儿向杨福道喜。这是一个健康活泼的孩子，是杨福期盼的灵儿。欣喜之余，杨福从怀中抖抖索索地掏出一吊银钱递给了稳婆。殊不知，这已经是他半个月来的全部收入。公元1206年，南宋开禧二年农历5月初7，一位白发苍苍的老者拄着拐杖来到了半塘村村口散步。远远望去，篱笆稀稀落落，一条小路通向远方，树上的花瓣纷纷飘落，却还尚未形成树荫。此情此景似曾相识，老者陷入了沉思。篱落疏疏一径深，树头花落未成阴。儿童急走追黄蝶，飞入菜花无处寻。原来十数年前，老者曾经路过新市，被当地美丽的自然风光和儿童天真浪漫的情景吸引，触发了他的诗性，一蹴而就，写下了这首脍炙人口的七绝《宿新市徐公店》。只不过如今不见了那飞快追逐的少年，也不再有蝴蝶飞入菜花丛中的画面而已。老者向家的方向走去，突然一位青年人跑了过来，上前搀扶起蹒跚老者。老者甚感欣慰，与他边走边谈，将他拉到家中的院子里坐下。这老者便是本篇的主人翁，大诗人程斋先生杨万里，而青年人是他的侄儿杨世元，刚从外地云游返乡，前来拜访这位德高望重的长辈。二人本来其乐融融，相谈甚欢，直到杨世元讲起朝政时局，杨万里的脸色才逐渐难看起来。杨世元并未察觉叔叔的不悦，言辞愈发激烈。年迈的杨万里突然经受不住精神上的冲击，昏厥了过去。为何大诗人会对朝政时局有如此之大的反应？故事还得从79年前说起。公元1127年1月9日，北宋靖康二年闰11月丙辰日，这一天的北宋首都汴梁格外寒冷，凛冽的北风吹过，城楼之上残破的宋字大旗随风乱舞，守城的士兵饥寒交迫，三三两两地围着火堆取暖。
兵器和盾牌散落一地，来不及处理的尸体渐渐散发出恶臭。这时的汴梁已经被金兵围困长达一年有余，外无援兵，内无粮草，随时都有陷落的可能。突然，城内响起了隆隆的战鼓，城外迎战的金兵严阵以待。随着紧闭的城门缓缓打开，金兵将士顿时傻了眼。这是他们自打出娘胎以来从未见过的西韩式，一群个个手持法器、口中念念有词的道士走了出来。城楼上，一位名叫郭京的道长开始升坛，做起撒豆成兵的法事来。不明就里的金兵很快就惊醒过来，原来这不过是一出负责搞笑、活跃战场气氛的闹剧。道士们是一群待宰的羔羊，重要的是，这是一个攻入汴梁的机会。果不其然，金兵一个冲锋下来，立刻尸横遍野，血流成河。汴梁，这座北宋王朝建都168年的名城，迎来了它历史上最为黑暗、屈辱的一天。这是中国历史上一个颇具悲情色彩的年份。金军在汴梁城内杀人放火、奸淫掳掠，无恶不作。为了掩盖罪行，劫掠后的汴梁城被金兵付之一炬。结局最过悲惨的，还莫过于亡国之君宋徽宗、宋钦宗父子。他们与大量赵氏皇族、后宫嫔妃与贵卿朝臣等3000余人被金军押解北上，开始了颠沛流离的流放囚徒生活。北宋灭亡后，康王赵构在今河南商丘登基称帝，史称南宋。但如此悲情的亡国之耻，风雨飘摇，金瓯残缺，令当时深陷战乱痛苦的广大百姓绝望哀嚎。但是北宋朝野没有认识到，尤其是朝廷的最高决策者居然采取了联金灭辽，就是把一个强大的潜在的敌人引进来，而去对付一个已经非常衰弱的对手。这个政策导致了北宋更加快地走向灭亡，把金兵引了进来。32岁的杨福在那个时代可谓中年得子，他对这个迟到的儿子寄予了极大的期望，因而当即取名万里，字廷秀，寓意鹏程万里，才秀于庭。理想虽然很美满，但现实往往很骨感。由于连年战乱，常常是入不敷出，难顾温饱，因此杨万里的童年充满了恐惧和讥冷。福无双至，祸不单行。3岁那年，在惶惶不可终日的东躲西藏和饥寒的折磨中，年幼的弟弟杨万山最终没有挨过那年冬天，不幸夭折。在今天的江西省吉水县黄桥镇半塘村，杨万里故居古建筑群早已被列为江西省文物保护单位。这里和中国江南许多农村一样，优美、宁静、祥和。以前这里的村民祖祖辈辈过着日出而作、日落而息的恬淡生活。
直到改革开放后的春风拂过，这里的人们开始享受起现代文明所带来的幸福。一辆辆小车，一栋栋新楼，可谓日新月异，而唯一不变的只有村口那棵香樟树。这是一棵有着800余年历史的古树，虽历尽沧桑，却依然枝繁叶茂，吐露着新芽。据传，这是诗人杨万里亲手所植，只是年代久远，已不可考。如今，村里成斋先生留存的遗迹，大多是后人为纪念先贤而重修的建筑，原物早已消失在茫茫时空之中。但是，成斋诗集却为我们找到了些蛛丝马迹。所幸的是，杨万里他活了下来。更值得庆幸的是，他天资聪慧，勤奋好学，是一个天生读书的好材料。在父亲杨福的悉心调教之下，杨万里得到了很正统的儒家启蒙教育。一日夜里，小杨万里被父亲杨福从睡梦中唤醒。在昏暗的烛光下，只见杨福取出一幅画像，悬于墙上，然后摆起香案，让杨万里磕头行礼。杨福突然声泪俱下，跪倒在一旁，讲述起事情的来龙去脉。画像中人乃是杨万里的族叔祖杨邦义。公元1129年，南宋建炎3年10月，金兵再次挥兵南下，大举入侵，不久便打到建康城下，即今天的南京城。经过连番激烈的厮杀，终究因敌强我弱，城池陷落。建康留守杜充等软骨头们立即投降金国大将，也就是人们在评书以及小说《说岳全传》中所熟知的完颜宗弼。而时任建康府通判的杨邦义坚决不降，奋勇抗敌，终因寡不敌众，兵败被俘。完颜宗弼劝其投降，杨邦义严辞拒绝，咬破手指，在衣服上写下：“宁做赵氏鬼，不为他邦臣。”10个血淋淋的大字，慷慨从容赴义。消息传到吉水，传到半塘，乡亲们无不为杨邦义铁骨铮铮、以身殉国的忠贞精神、爱国情怀所感动。童年杨万里从父亲口中听闻先辈的事迹，思想上第一次受到了巨大震动，一颗爱国主义的种子已悄然深深埋藏在他幼小的心灵之中。秉承了中国几这个上千年的家教、家学、家学、家训、家戒之遗风啊，所以从小就培养杨万里就是读书人的气节和风格。在半塘村内有一座庄严肃穆的杨氏祠堂，远远望去，灰墙青瓦，朴素且雅致。推开斑驳的大门，是一座清幽的院子。正面3间门厅，门楣挂着杨氏终结总祠匾额，墙上镶有一块重修杨氏终结总祠碑记。走进门厅，里面是个四合院，四面都是内合式明间。
正面三间是响堂，两侧的府房一边设有杨万里诗词书画展，一边设有杨万里陈列室。走进响堂，正中是一排神龛，神龛上面挂着一块横匾，天地正气，落款是明太祖敕中襄公。这位中襄公就是我们前面提到过的英雄杨邦义。响堂两边墙壁上挂满了杨氏历代忠烈、孝节等先贤事迹资料，介绍了杨万里谱系及生平事迹。很快，杨福的学问已经无法跟上杨万里学习的脚步，于是他安排儿子去吉水富田的嵩山书院拜相如高手道为师，寄宿就读。在嵩山书院就读三年，仅杨万里一人寄宿，孤寂落寞的书院生活阻挡不了他勃勃上进的劲头。离开嵩山书院时，他已是一个朝气蓬勃的翩翩少年。不久，杨万里又拜在江西名儒弃官隐居安福芦溪的王廷圭门下。杨万里得王廷圭的精心指导，便读欧阳修、苏轼、黄庭坚等人的文章，学识积累日渐厚实。尤为重要的是，王廷圭为人处事的态度和风骨节操深深影响着他的思想。公元1151年，年仅24岁的杨万里满怀希望地第一次参加在南京举行的科举考试，可是最终名落孙山。事后他痛定思痛，学习更加刻苦，然而成绩却始终没有什么提高。于是在恩师王廷圭的推荐下，杨万里拜大儒刘才绍为师。刘才绍果真不愧一代名师，稍加试探便知杨万里的不足之处，让他在现实、政治、经济、军事、文化方面补课，实际上就是告诉他经世致用的道理。学无所用即是死读书，读死书。杨万里顿时豁然开朗，4年后终于鲤鱼跃龙门，高中进士。杨万里在中举5年之后，奉调湖南永州零陵县城。当时前宰相张俊已谪居永州10年之久，张俊乃是南宋抗金派最高领袖，杨万里对他仰慕已久，但张俊未必嫌疑闭门谢客，杨万里屡次拜见，均持闭门羹。后来通过张俊的儿子张氏引荐，方才得以面谒。这是一次令人愉快的会面，除了张氏父子外，还特意请来了同为主战派的胡铨。在张府的后花园中，众人席地而坐，饮酒赋诗，时而引经据典，时而抨击朝政时局。当谈到靖康之耻、山河破碎之时，略有醉意的杨万里竟然触景生情，潸然泪下。在座诸位无不动容。我恨自己无能，无能为朝廷分忧，无能为朝廷解难。久而久之，对这位潜心求教、气度非凡的后辈，
张俊大有相见恨晚之意。王廷圭、刘才绍、张俊这三人对于杨万里的成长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。他们秉承北宋以来的文风，坚守文人士大夫固有的风骨，以匡扶社稷、抗金救国为理想，这种儒家思想和最高追求薪火相传，成为我们民族的信仰。虽饱经挫折蹂躏，依然屹立于世界东方。由于张俊的推荐，杨万里被任命为临安府学教授。这个职务虽然级别不高，正八品，却使他成为经过皇帝敕封令人羡慕的京官。这一日，在零陵城中最好的酒楼里，一片灯火通明，大大小小的官员齐聚一堂，为庆贺杨大人的高升而备下酒宴。不料宴会的主角却迟迟没有露面，大家对着满桌的珍馐美味面面相觑，实在摸不清这杨大人的葫芦里到底卖的是什么药。过了一炷香的功夫，酒楼小二急匆匆地进来，递上一封书信。众人打开一瞧，是两首《夜离零陵，以避同僚追送之劳》刘二绝《剪猪油》的诗作。其一曰：“以作诗曲，病更累。诸公刚欲剪香梅，也复一夜逃盟去，已被沙鸥胜得之。”原来为了消除官场那迎来送往的奢靡之风，不违背自己的为官准则，杨万里决定提前动身离任。就在大家苦等的同时，他已乘上一叶轻舟，消失在零陵茫茫夜色之中。而这一桃宴诗作一时广为世人传唱，成为宋朝官场的一段佳话。杨万里虽然逃得掉永州同僚的晚宴，却深陷在京城这个更大的染缸中，官员之间的迎来送往沆瀣一气，权贵们的醉生梦死让他感到触目惊心。京城生活并不如意，南宋小朝廷依然延续着积贫积弱、党同伐异的局面。在吵吵闹闹中，北伐中原成为泡影，在捉襟见肘的国家财政面前，更成为一种美好的奢望。杨万里是一位爱国者，又是一位政治家，他力主抗战，反对屈膝议和。在进奏皇帝的许多书册札子中，他一再痛陈国家利弊，力排投降之物，爱国之情溢于言表。面对中原沦丧、江山危于半壁的局面，他指出：“为天下国家者，不能不忘于敌。天下之忧，复有大于此者乎？”面对这种时局，杨万里痛心疾首，可是又无能为力，只有将拳拳爱国之心留存在诸多诗词作品的字里行间。几年京官生涯让杨万里心灰意冷，恰逢此时他突然奉命外放龙兴府任奉新县知县，这正是脱离这个脂粉颓废之地的好机会。于是他整理好行装，奔向他人生的一个新起点。